百年来最会建设新竹的林智坚市长。前新竹市长林智坚回来了，为沈惠宏站台，直接要下午沈惠宏举办百工百业后援会成立大会。我义无反顾就投入这场选举，因为我不甘，这是我的家，我住在新竹，我希望为新竹做更多。新竹交通不好，这大家都知道，但是知道要解决问题，我要谢谢沈惠宏一路协助我，我们去解决了最多最困难的问题。小智市长回访新竹，过去八年政绩是最强辅选，立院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站台，总统蔡英文也来了。在这个此时此刻，我们应该在持续的支持我们新竹队，在志坚打下来的基础上，让我们的惠宏肩膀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。新 MV 亮相，搭配主打歌《乘风出发》，描述过去八年新竹市的幸福和未来愿景。志坚市长跟我一起，还有跟市府团队所有奋斗的政绩哦，这八年来清清楚楚都展现在新竹市民的面前。那很多很多的在地的乡亲哦，都非常的肯定过去新竹市政府哦这八年的政绩。我想这个不会因为单一的事件来被抹煞哦。民进党新竹市长选战，沈惠宏打出政绩牌，为选战加分，邀请两位大咖总统蔡英文和前新竹市长林智坚站台，共同宣示新竹团结整装出发的决心。三立新闻蔡永恩 SNG 小组新竹采访报道。